为什么你这有声音呢？它录像嘛。我现在录像，我们看我们走的时候，它在录像嘛。小心点啊！没事。我还可以一边走一边拍录像。小心点，小心点，别这么走。等下我就掉下去，掉下去你就是孤单女侠。手来扶一下啊！是有这些覆盖吗？不然他妈的这个怎么下 ？The fuck！ 一个大石头，我靠！现在关掉我的录像，把我手迷得死。